台南农徛有着世界级的自然地景，并有认真长展通过。也毋过，即块地煞是后兴掩埋场的遗林地，这个案件争议足侪档。台南市政府虽然伫2021年公告成立为地质公园甲自然保留区，总面积大约是281公顷，也毋过也是有41公顷是后兴掩埋场的用地。我们的地质公园竟然以掩埋场共用一条路、共用一条溪，它对环境的污染，对自然地景的保存，都造成非常大的伤害。美浓大地动6周年，台南社区大厦召开记者会，批评掩埋场的选址错误，并且将对掩埋场施作的水土保持工程，也公布因多年来的观察记录。在掩埋场这附近，在4年提升了将近19公分。另外，根据地料所的资料也显示，欧兴掩埋场附近大概每年以2公分的速度在抬升，是全台湾抬升的第2名。欧兴的边坡工程，在105年完工以后，8个月以后就开始崩塌，在108年就全部崩塌完毕。会中讲到，虽然后兴的兴办计划已经有废除，也毋过无相当于废除环评，要求环保署依照行政天书法废止后兴伫2003年的环评，并希望政府会当拍赢甲后兴的官司。我们的黄伟哲市长是第一个说这里是世界遗产的，可是到目前为止，欧兴掩埋场还是欧兴掩埋场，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市长要努力打赢跟欧兴的官司，也要求行政院环保署要废止欧兴的环评。市府回应后兴掩埋场案的环评相关权责，虽然是伫行政与环保署，也毋过市府会向环保署表达守护环境的立场，袂互自然地景遭受不当开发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